的建筑废料全部堆在这儿。然后那时候我就找了两个工人，就他们在收集木头的。我说，师傅，您能帮我把上面那一块给扛下来吗？师傅说，你疯了吧。然后师傅就没理我，就走了。我会喜欢用到一些二手的旧材料，然后有很多是来自于建筑的。工作不只是在一个工作室，一个密闭的室内环境当中完成，很难说到底去哪里，可能就是先出去走去看，更多时候是一种对话，在对话的过程当中，你会觉得啊，那个是我想要使用的，它是对的。其实现在还是爬得进去的，从这个洞是爬得进去的。这么老的门，这种老百叶窗的感觉，以前都开着，我就直接翻进去的。不知道上面好不好玩，我先上去试探一下。像这一次的展览，它当然是在一个美术馆的空间发生。我想知道作品在不同的环境里被看到的时候，它会有多大的不一样。我希望在作品与作品之间可以去创造一种途径，这个途径不光是提供给观看者的，其实也是提供给我自己的一个创作途径，也是提供给这些作品，提供给他们彼此之间的一个关系。上个星期来的时候，好多大楼，你没有看到楼层整个坍塌的时候，那个景象特别壮观。当他把整栋房子要推倒的时候，螺纹钢还没有断的时候，那些骨肉在相连的时候还挂在那儿，在那边晃，就感觉跟人差不多。